每一年数以千计的城县居民在家中使用透过邮件接到家中的选票来投票。这次的选举，每一位登记选民都将会收到一份邮寄选票，这样你可以选择在家中或是到投票中心投票。一份加州理工学院对城县的独立调查显示，在家中投票是安全、可靠且有保障的，你的选票将会被计算。在家中投票也非常方便，一旦填写你的选票，你可以到安全的选票投递箱，或到任何一个投票中心，或者是经由邮寄交回。只要在11月3日下午8点以前将选票带至任何一个地点即可。不论是哪一种交回方式，所有的选票都将由我们受训过的选举官员使用牢靠的货车收取，并直接运回我们的办事处。这些选票都会经过审核，并确保选民有资格并且已登记投票。每一个签名都将先被确认，之后才会将信封拆开并计算选票。只有有效选票会被计算，而且每份有效选票都会被计算。你更可以点击此处追踪您选票的状况。你瞧，在家投票真的是安全、可靠且有保障的。了解更多资讯，包括投递箱和投票中心的地点，请点击此处。